大家好，我是李医生。在我们一些严重的心脏病和肺部疾病，特别是肺癌的时候呢，在我们出现不舒服之前，我们的手指先会出现改变。如果我们能够早期的关注到我们的手指，而早期发现、早期治疗，可以达到治愈的效果，而避免延误了治疗的时机。那么手指会出现什么改变呢？点个小爱心，我现在就告诉你。下面我们来一起看一个病例。2018年的2月份，《舌尖上的中国》正在热播，其中有一个厨师叫老薛，他在电视中接受采访的时候，我们一个医生发现他的手指，看一下他的小指，他的小指的末端明显的扩大，这个呢叫做杵状指。老薛正好是一个厨师，所以说他可能患有严重的心肺疾病，就联系了这个老薛，让他去做检查。什么样的是杵状指呢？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图，这个十个手指都是非常对称的，手指和脚趾都可以出现，它的末端可以看这个手指的末端啊，像一个杵锤一样，像一个杵一样，末端扩大。而手指呢没有扩大，只是末端的指尖扩大了。然后我们把两个手指对起来，随便两个手指对起来，我们正常人的手指呢中间是一个菱形的凹陷的，而杵状指的患者呢，他的手指呢是对不起来，是鼓起来的，像一个锐角这种改变的啊。然后在侧面看一下，我们正常人的手指甲缘，手指甲和肉接触的地方是凹进去的，而这个杵状指的病人，他的手指甲和肉接触的地方是凸起来的，这个就叫杵状指，预示着您的心脏或者肺脏出现了严重的问题。杵状指的形成有两大原因，第一大原因呢就是肺癌，早期的肺癌。早期的肺癌的话，我们只有两个办法发现，一个是做 CT， 一个是看我们的手指杵状指。如果说我们出现一些症状，比如说声音嘶哑啦，脖子上摸到淋巴结啦，或者肩膀背部疼痛啦，那都已经是转移了，淋巴结转移啊，骨转移的都是晚期了。所以像早期发现肺癌，一个是体检做 CT， 第二个就是看一下手指，看一下您周围的朋友啊、家里人手指有没有扩大，如果一旦有扩大，说明有早期的肺癌，赶紧去做一个 CT 如果发现一个结节、一个磨玻璃影啊，赶紧就把它切掉，切掉之后呢，这个杵状指就可以恢复了。肺癌所引起的杵状指并不是癌症转移所引起的，而是肺里面的一些癌细胞，这些细胞呢会分泌一些东西，导致我们的末端的这个骨头出现了增生，这个都是良性的增生，而不是癌性转移。所以说手术把这个肺里的结节切掉之后，杵状指是可以完全恢复的。杵状指形成的第二大原因呢，就是一些先天性的心脏病。先天心脏病呢，我们可以做心脏的彩超来进行检查。其他的一些原因呢，就是非常非常罕见的，比如说一些慢性的肠道疾病啊，这些非常罕见的。所以说赶紧关注一下您周围的朋友，看看有没有杵状指，如果有的话，去做一个肺部的 CT 和心脏的彩超检查。早期发现杵状指呢，可以救人一命，功德无量。